大家好啊，咱们今天来聊一场战争，一场规模超乎想象的大战。这么说吧，在诺曼底登陆之前，它可是几百年来全世界最大规模的海上登陆作战。但有意思的是，很多人可能压根儿就没听说过它。今天咱们就来揭开这场被历史尘封，却彻底改变了亚洲格局的战争——人城倭乱的神秘面纱。好，先来问大家一个问题，动动脑筋。一提起大规模的两栖登陆，你脑子里第一个跳出来的是什么？二战的诺曼底，没错。但在这之前呢，史上最大规模的登陆战是哪一场？你可能真的想不到，答案就是我们今天的主角——人城倭乱。那你肯定会好奇，这么一场惊天动地的大战，到底是怎么打起来的呢？说白了，这一切都源于一个人的野心，一个大到没边的野心。就是他故事的中心人物丰臣秀吉。这家伙的人生简直是开了挂，从一个平民一路爬上来，结束了日本长达100年的战国时代。你想想，他手底下掌握着一支身经百战的武士大军，可以说是当时亚洲最强的战斗力。但你以为统一日本就完事儿了？不，对他来说，这仅仅是个开始。你听听他说的这话：“我要征服大明，易如反掌。”这口气简直是狂到没边了。他的计划呢，也特别简单粗暴，先拿下朝鲜，然后把朝鲜当成跳板，直接挥师北上，进攻中国。好了，计划有了，野心也有了。那当这台巨大的战争机器真正发动起来的时候，到底有多恐怖呢？这么说吧，接下来发生的事完全就是一场16世纪的闪电战，它的速度和效率把当时的整个东亚都给看傻了。158000，大家记住这个数字。这还只是丰臣秀吉派出的第一波侵略军，而且这158000人全都是打老了仗的精锐。更要命的是，他们手里有当时最先进的武器，从葡萄牙人那学来的火绳枪。这在当时的亚洲战场上简直就是降维打击。你再看看这个时间表，简直快得让人不敢相信。登陆才20天，朝鲜的首都汉城就丢了。不到2个月，日本人的先头部队都已经打到北边的平壤了。朝鲜在陆地上的军队基本上就是一触即溃，毫无还手之力。你可以想象一下当时那个绝望的场面。朝鲜的国王都被迫扔下首都，一路向北逃，一直逃到中朝边境的鸭绿江边，就差一步跑进中国了。整个朝鲜王朝眼看着就要亡国了。可是啊，就在所有人都觉得朝鲜完蛋了的时候，故事发生了一个戏剧性的转折。转折点不在陆地上，而在大海上。一位英雄即将登上历史舞台，而且他将要改变这一切。这位英雄就是李舜臣将军，他可以说是朝鲜王朝最后的希望。这个人是个传奇，一个真正的海军天才。他指挥的海战一辈子就没输过，而这一次他手里还握着一个秘密武器，准备给日本人一个大大的惊喜。那这个秘密武器到底是啥呢？咱们来看看这张对比图。左边是日本的战船，说白了，它就是个运兵船。主要战术就是靠近敌船，然后让船上的武士跳过去肉搏。但右边李舜臣的王牌龟船，那可完全是另一回事了。它根本就不是运兵的，它就是一座会移动的海上堡垒。你可以把它想象成是那个时代的铁甲舰。这龟船的设计在当时简直就是黑科技。你看啊，它的船顶是弧形的，还铺着铁板，敌人的炮弹逮过来直接就划走了。船顶上还插满了尖锐的铁钉，日本武士想跳帮门儿都没有，跳上来就得被扎成筛子。船的四周全是炮口，可以无死角的攻击敌人。最绝的是，船头的那个龙头还能喷出有毒的浓烟，迷惑和杀伤敌人。这玩意儿简直就是日本舰队的噩梦。李舜臣在海上的胜利可以说打得非常漂亮，成功切断了日军的海上补给线，让他们在陆地上的进攻速度慢了下来。但是战争还远远没有结束，恰恰相反，它马上就要升级了，因为另一个庞然大物决定要下场参战了。咱们简单看一下三方当时心里的小算盘。日本的目的很明确，就是要搞扩张；朝鲜呢更简单，就是为了活下去。那明朝中国为什么要出兵呢？
原因很简单，就是我们常说的一句话，叫唇亡齿寒。如果朝鲜被日本占了，那日本的几十万大军就直接顶在中国的家门口了，这对明朝来说是绝对不能接受的。所以出兵援朝其实也是在保卫自己。明朝的霸军一进入朝鲜，战局立刻就变了。之前日军那种势如破竹的进攻，一下子就被遏制住了。曾经的闪电战，彻底变成了一场在朝鲜半岛上打了好几年的烂仗、苦战，一场残酷的消耗战。那么这场拖了这么久，牵扯了这么多国家的大战，最后到底是怎么收场的呢？它又给这3个国家留下了什么样无法磨灭的创伤？说起来，战争的结束方式还挺突然的。1598年，那个一手挑起这场战争的丰臣秀吉自己病死了。他一死，整个侵略战争就失去了核心动力，所有在朝鲜的日本军队也就开始陆陆续续地撤回日本了。那要问谁是赢家？其实这场战争没有真正的赢家，可以说是3败俱伤。你看这张图就明白了，朝鲜作为主战场被打出了一片废墟，那叫一个惨。明朝呢，虽然名义上打赢了，但是为了这场战争，国库都打空了，元气大伤。而日本侵略战争是失败了，但有意思的是，战争结束后，国内的权力格局反而重新洗牌了。这场战争的长期影响，可以说是真正的重塑了整个东亚的未来。在日本，丰前家族的势力战后迅速衰落，德川家康趁机崛起，建立了统治日本200多年的德川幕府。而在中国这边，很多历史学家都认为，明朝之所以后来会灭亡，很大程度上就是因为这场援朝战争把国家的财政给拖垮了，成了压垮骆驼的最后一根稻草。随后，咱们再回到那位力挽狂澜的英雄李舜臣。大家可以试着想一想，如果没有他，没有他的龟船舰队在海上创造的那些奇迹，亚洲的历史，甚至世界的历史会变成什么样？丰臣秀吉会成功征服中国吗？明朝的命运又会如何？在历史的关键时刻，一个人的力量究竟能有多大？这个问题就留给大家慢慢思考了。